不知道你为什么会坐在这里，但我们都是那被拣选的一个族群，我们都是那被拣选的每一个独特的个体。我们一起从座位上站立起来，我们来敬拜我们的神。我们的生命每一个人都不一样，我们相信在主里面，他有对我们的盼望，还有对我们的指引。谢谢主对我们的拣选。你十字架的大能，总加赎回我灵魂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，叫我生命过此长存。你十字架的大能。你十字架的大能，总加赎回我灵魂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，叫我生命过此长存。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，坚固我，接近我，为神做的门徒。求主再牵我去传扬你的爱，以爱拥抱城市，建立合一教会，赐我信心宣告，在你凡事都能。哦，主，在你凡事都能。我们再次要匍匐在十字架的大能底下，因为十字架的大能使我们能够得以被拣选。我们感谢主。你十字架的大能，总加赎回我灵魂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，叫我生命过此长存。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，坚固我，接近我，为神做的门徒。求主再牵我去传扬你的爱，以爱拥抱城市，建立合一教会，赐我信心宣告，在你凡事都能。哦，主，在你凡事都能。求主用我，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，坚固我，接近我，为神做的门徒。求主再牵我去传扬你的爱，以爱拥抱城市，建立合一教会，赐我信心宣告，在你凡事都能。哦，主，在你凡事都能。求主使用我们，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，坚固我，接近我，为神做的门徒。求主再牵我去传扬你的爱，以爱拥抱城市，建立合一教会，赐我信心宣告，在你凡事都能。哦，主，在你凡事都能。宣告主在他凡事都能。哦，主，在你凡事都能。我们的神是配得我们赞美的神，阿门。我们的生命是值得被拣选的，我们的生命是配得丰丰富富的赐福。我们一起用掌声来感谢我们的主。当我们知道每个人都不一样。
一样的时候，神就能够教导我们从心里面一起来学习合一。当我们在敬拜跟祷告的时候，神就要动工在我们的当中。我们就用诗歌来敬拜他。当我们可以敬拜和祷告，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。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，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，为了使命献上自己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让我们寻求胜过合一，不分彼此，同心向前行。当我们可以敬拜和祷告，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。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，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，为了使命献上自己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当我们寻求胜过合一，不分彼此，同心向前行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，为了使命献上自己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让我们寻求胜过合一，不分彼此，同心向前行。向这世界为主发光，何以寻求神国度蓝图？不在乎自己，听天神心意，使用我们走遍世界各地。向这世界为主发光，何以寻求神国度蓝图？不在乎自己，听天神心意，使用我们走遍世界各地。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，为了使命献上自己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让我们寻求胜过合一，不分彼此，同心向前行。我们再一次宣告，同心合一，同心合一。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，为了使命献上
在我们当中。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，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。神的意念要高过我们的意念，神的道路要高过我们的道路。我们能够有这个福分，在这里敬拜神，是神的恩典，是神的拣选，是神的赐福。主圣灵就在我们的当中，轻轻地呼唤着我们的名字。我们一起来唱。主圣灵轻轻呼唤着我的姓名，黑暗中你爱牵引着我。哦，我神，我的心单单渴慕敬拜你，天使围绕，带领我看见你，十架上担当我罪和羞愧，忍受鞭伤，交换我生命，恩典之流恢复我的洁净，与我同在，使我坚定。主圣灵呼唤我们，主圣灵轻轻呼唤着我的姓名，黑暗中你爱牵引着我。哦，我神，我的心单单渴慕敬拜你，天使围绕，带领我看见你，十架上担当我
紧紧箍捆着我的性命，黑暗中你爱牵引着我。哦，我神，我的心单单渴慕敬拜你，天使围绕，带领我看见你。十架上担当我罪和羞愧，忍受鞭伤交换我生命，恩典之流恢复我的洁净，与我同在使我坚定。因着主耶稣基督十架上的恩典，我们可以坦然无惧来到他的面前。不管在来到这个礼拜之前你在做什么，我们都可以来到神的面前，因着他的恩典，让我们进入在他的宝座前，能够来遇见他，寻求他，领受他的话语。你不用再担心你到哪里是能够被接纳，因为主耶稣已经完全接纳了你。我邀请我们每一个来到神面前敬拜的人，我们为我们自己来祷告，我们为我们自己的心来祷告。主要迎接你，他要接纳你，他要带领你，因他已经付上那个代价，使我们可以来到他的面前。我们就为我们自己的心来祷告。我们开口来祷告，主耶稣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主，我知道在今天的晚上，你要接纳主你自己的儿女，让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让我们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你的面前，让我们又再一次来求主的恩待，主你的恩典是何其广阔，使我们的心能够在你面前完全的拥抱被接纳。我们一起来唱。此生充满主恩典，因你宝血心事完全。主要祝福你，我渴望见你容颜，述说你奇妙柔美。此生充满主恩典，此生充满主恩典，因你宝血信实完全。因你宝血心事完全。我渴望见你容颜，述说你奇妙柔美。此生要充满你，
爱穿越高山，直到地极，赐下恩惠，阳光在这地，恩典直流进胃中，我站立，慈爱怜悯淹没我的心。大而可畏的上帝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伫立在你宝座前，我也要瞻仰你的容面。主啊，你知道我们的心渴慕你，我们渴慕一位完全的神，我们渴慕一位医治的神，我们渴慕一位带下释放的神。主啊，在今天的晚上，你自己要亲自触摸你的儿女，使我们的心恢复，使我们的灵苏醒，使我们的身体在你的面前得着主你的恩典，得着主你的完全。让我们进入在主你的恩典当中，不是靠我们自己，而是单单来领受主你的恩典。就在今天的晚上，主你亲自要对你的儿女说话，你亲自要将你自己的话语浇灌在我们当中。主啊，我们求你的圣灵也运行在我们当中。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坐下之前，跟你旁边的说，你要经历神的恩典。我的麦那个可以稍微大声一点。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没有要睡觉哦，只是一个问候语而已。好，看一下前后左右的朋友，有没有不认识的啊？有没有很久没看到的啊？有没有上礼拜才看到，然后这礼拜看到他更开心的呢？有吼。我们要欢迎新朋友，今天有新朋友在我们当中吗？哇，我已经看到了，我们当中就是有那个新朋友，有久久不见的朋友。哎，我们欢迎的那个迦南的青年传统就是要弹欢迎歌，欢迎我们新朋友。在那边有一位新朋友，请起立，我们来一起唱。领受恩典哦，唱歌超大声。它叫做不是语文，是于心。语文差成绩水平，要介绍高语文吗？每个礼拜都看到他。那个于心是燕玲的同学，对不对？燕玲的同学，所以也是开南大学，是不是？开南的挥手，有没有开南毕业的？就读开南的。好，你前后左右有就是那个举手的，等一下。因为你们是同校嘛，就去欢迎一下。然后还有我们许久不见的有吗？有没有要自首？我看到了，没有啦，也不是自首。那个我们就是我要介绍的人，他拉他姐姐说：“哎，你去弹琴，帮我弹这样。”我们在狱卒在那边在唱跳。你特别要为长老和执事祷告，因为有一天或许你就在我们当中未来的长老跟执事，所以我们更要为教会能够选出合神心意的长职来祷告。那如果你已经坚信你的举手，你已经坚信你或承认受洗的，请举手。OK， 好，手放下。那这些人呢，就是你们有在当天有这个投票权，可以一起来参与这个投票，投出神所拣选的长老跟执事。那如果你没有办法到的话，一定要书面向小组长或是小会书记来请假。谁知道小会书记是谁？那边马上回答，团长答对了，那区得1分。好，下一个品格科学假日班呢，在9月什么时候开始？是这礼拜开始，对不对？对。
已经开始，已经准备开始，对，所以这个已经是正在进行式的一个品格科学家日班，欢迎国小以上。上礼拜有讲嘛，就是如果你有认识的，持续还是可以报名，它还没有满。好，生日助学金就跟我们每个人相关啊，在这边你有领过生日助学金的举手。哎，这么少人哦，大家都没有领过吗？有领过的举手。没有领过的举手，没有领过的，哈，竟然没有领过，那个没有领过的一定要旁边前后左右的朋友，好不好？就是新来的不算啊，那个，就是你来了之后呢，你稳定在那边聚会，稳定小组的，就是一定要，就是教会透过这个生日助学金要来祝福大家，让大家能够在学习的过程中认真的学习，然后认真的参与聚会。然后认真的领生日助学金。好，下一个，这有录影吗？哦，我完蛋了。总务组招募小帮手，整理爱餐跟奉献。译者请向我们的陈汉组长。哎，陈汉组长在？对对对，有看到哦，就是发型永远都很酷的那个人。OK， 好，下一个。招待小组也在招募小伙伴一同参与接待的服事。好，有意愿参与的人，请向招待小组玉萍组长在哪里举手？好，招待组的也一起挥手好不好？招待组的朋友，对，就是穿黄背心的，他们每个礼拜呢要提早来，还要最后走，因为要整理这里，然后要预备，所以你现在坐的位置呢都是他们排过的。要珍惜，对，很棒，很棒。这边这一区又加分了。好，今天是什么活动吗？10月9号到10号，社青团契出游。社青的朋友，我已经看到那边有社青的朋友，那边有社青的朋友，那边有社青的朋友。好，预备以后要成为社青的朋友，请赶快，对，不要用岩壁来代替你成为社青，好不好？那个600块很便宜，因为2天1夜，然后。我们去住好的地方，又要去好玩的地方。那听说在北部啦，很近。那我们就赶快报名，好。下一个，9月24号，礼拜天，水星团契要支援医疗关怀服事，请在9点50的时候到教会1楼集合。有人问我说，这个是要干嘛的？就去那边，我又不是学医的，我也不是小护士啊。我们教会小护士这么多。那他们去就好，我应该不用去吧？没有哦，有很多年长者，他们透过这个服事的机会，然后就认识了教会，然后在他生命有需要的时候，他来到教会，透过这个服事，有一些人就来到了教会，认识了主。所以不要小看你的任何一个服事，你每一项服事都能够带来众人的祝福。好，下一个，属灵家长装备课程第2次上课是今天的早上，那下一次上课是下礼拜，跟你旁边说下礼拜，特别看那个你知道他有报名的，跟他说下礼拜，OK， 9点不是起床的时间，9点是到的时间啊，各位，那个好不好？彼此 morning call 好不好？就是我们这样感觉关系不是很好。彼此 morning call 一下那个有报名的同学们。那我们在这属灵家长的装备呢，特别也是为我们接下来，听说我们接下来有好玩的烤肉活动，听说我们接下来有好玩的出游，听说我们接下来有好玩的圣诞节庆，而且听说是1个月的哦。所以你现在的装备呢，很快就会使用到了。对，在你还在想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就已经要开始出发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奉献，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。如果你明白奉献的意义，就甘心乐意的奉献；如果你不明白的话，没有关系，知道的人就告诉不知道的人，好吗？那我们就用感恩的心来预备我们的奉献。
谢谢亲爱的主耶稣，在我们开学后的学校生活中，有你的保守和平安喜乐。也求主保守我们在学校当中，总有失丧或是疲倦疲累的时候。主耶稣啊，求你对我们的生命说话，使我们重新得力，能够活出主你的旨意。接下来我们奉上我们的金钱、时间和才能，为你圣工所用，求主悦纳。暂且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。阿门。请坐。好，我们现在要一起来听神的话语，在尼希米记2章9到20节。很好，我现在分圣经。好，我们一起来读。如果你手中没有圣经，如果没有手机的圣经可以划开的话，请把 FB 关掉，赖关掉，谢谢。那个尼希米记2章9节，我们一起来读。王派了军长和马兵护送我，我到了河西的省长那里，将王的诏书交给他们。和伦人森巴拉，并为奴的亚门人多比亚，听见有人来为以色列人求好处，就甚恼怒。我到了耶路撒冷，在那里住了3日。我夜间起来，有几个人也一同起来，但神使我心里要为耶路撒冷做什么事，我并没有告诉人。除了我骑的牲口以外，也没有别的牲口在我那里。当夜我出了谷门，往野狗井去，到了粪场门，查看耶路撒冷的城墙，见城墙拆毁，城门被火焚烧。我又往前到了泉门和王池，但所骑的牲口没有地方过去。于是夜间沿溪而上，查看城墙，又转身进入谷门，就回来了。我往那里去，我做什么事，官长都不知道。我还没有告诉犹大平民、祭司、贵胄、官长和其余做工的人。以后我对他们说：我们所遭的难，耶路撒冷怎样荒凉，城门被火焚烧，你们都看见了。来吧，我们重建耶路撒冷城墙，免得再受凌辱。我告诉他们，我神施恩的手怎样帮助我，并王对我所说的话。他们就说：我们起来建造吧。于是他们奋勇做这善工。但和伦人森巴拉，并为奴的亚门人多比亚和亚拉伯人基善，听见就嗤笑我们，藐视我们，说：你们做什么呢？要背叛王吗？我回答他们说：天上的神必使我们亨通，我们做他仆人的要起来建造。你们却在耶路撒冷无份无权无纪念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
使我们有份在主你里面的主耶稣，我们向你献上感恩。谢谢你透过这一段话再次来对我们说话，求你敞开我们的心，让我们从听的、从看的、从心里就能够来领受主你的话语，成为我们生命的粮，成为我们生命的帮助，也成为改变我们生命的力量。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9月份呢，我们开始讲到一个信息的主题，叫做同心建造。那今天呢，就要讲到这个月的这个主题，同心建造。我们之前呢，从每个礼拜这个月开始就讲到说，我们从不认识到认识，从认识到熟悉。从熟悉开始会彼此揪，我们要去哪里吃饭啊？我们要去哪里玩啊？我们要去哪里一起耍废啊之类的，我们就会开始讨论有没有，就是在主里的关系，更是我们在哪里一起聚会，我们在哪里一起服侍，我们在哪里一起祷告，一起传福音，一起参加小组。那接着呢，今天讲到的信息就是讲到起来同心建造。当我们建立一个彼此信任、彼此相信也一起在这当中成长的关系之后，我们就会想说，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事？我们是不是要做一些什么事呢？今天就讲到了一个，有听过尼希米的举手。好，手放下。有听过尼希米5.2计划的举手。好，手放下。你们知道这是一个读书的方法吗？知道？哪耶幼师那边的朋友知道，很棒。这其实在许多的年轻人当中，在我的年代啦，我年代根本不远嘛，就是我们的那个年代里面呢，就是很流行这种读书的方式，先祷告，然后读书，读书完再祷告。有听过吗？然后有个周期这样子。哇，所以大家好，下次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。今天讲到这个尼希米呢，他很奇迹式的，人家说尼希米5.2计划是因为听说他在52天，就在今天经文讲到有一个已经毁掉的国家，有一个已经破败的城墙，但是有一位顺服上帝的人，竟然在人所想象不到的时间之内，竟然把它恢复起来了，建造起来了，就是我们今天说到的这个领袖尼希米。尼希米呢是一个被掳的犹太领袖，跟你旁边说被掳的犹太领袖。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他原本不是在那个地方，他们的时代里面呢，已经没有自己的国家了。他们是在别人的国家里面过生活，在那里建立关系。当这个尼希米呢，他自己在那个异地去成为那里的子民的时候，他的身份很不一样哦。他是在波斯，当时的波斯，在那里当一个官，而且这个官他跟王很亲近。但是当他领受到一个很好的位置，在那个地方过着人家说的富足的生活，衣食无虑的生活的时候，他听见他的身边的人，特别是这群跟他有血缘关系、有在主里关系的人，遭遇患难的时候，他的心很焦急。他听见了。他就向这个王说：“我们那个地方的百姓，跟我有关系的这群人，他们现在正在遭遇患难。我们当中有没有你的朋友，或是你的家人，他们正在苦难中、患难中，身体的疾病或是心里面的这些不健康当中呢？”当他知道了之后呢，今天的经文前面一点点，第1章的时候就说，他心里焦急，就坐下来，就在那里大声的痛哭，为他们祷告，因为他知道在那里的人，他们所遭遇的不应该是这样，原本应该不是这样子的。在祷告中呢，他经历了上帝的帮助，
然后完成了这个建造圣殿、恢复圣殿跟这个城墙重建的使命。而且在这过程中，其实就很像我们每个人在面对课业或是工作的时候，有时候工作里面的场合有许多的冲突，有许多的挑战。在家庭也是，他面对内忧外患，但是尼西米他靠着神，你跟你旁边说靠着神，就得智慧，靠着神就有信心。就是这张图，这个尼西米，你们应该看得出来是谁吧？就是左边的这位帮忙倒酒，他原来就是一位酒政官。那这个酒政要做什么？就是他王要吃什么东西的时候，他就在旁边，然后倒酒，然后给王喝。不是，他先试过，看有没有毒。在那个动乱的时候，你不知道你的食物来源有没有毒嘛？那透过他，所以他是帮王试酒的人。他喝了没事，就换王喝了。所以其实这个位置，他是跟王很亲近的。因为它会影响到这个王的生命。当我们看到这样子的一个人，他在这里服侍的时候，我们就看见主他怎么样透过每一个机会来对我们说话，特别是尼西米他的生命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在看到这些经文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要明白，尼西米他没有任何的秘诀，他的秘诀就是祷告。跟你旁边说祷告，祷告很重要。通过祷告寻求上帝，他领受从神来的声音，他知道他怎么面对他生活的挑战，怎么回应他当时代的需要。而且他不只是这样，他领受之后，他还成为那个有影响力的人。成为有影响力的人就叫做什么？领袖。你是领袖吗？还是你是被领袖领导的人？其实我们都是。他领受之后，他还成为那个去激励别人，我们一起来做。而且在这过程中，他不是告诉他说你去做什么，你去做什么，你去做什么，他是告诉大家我经历到什么，所以我们要不要一起来去经历？我经历到什么？我经历到上帝在我生命中的工作，所以我邀请一个新朋友今天跟我一起来聚会。我经历到上帝的工作，所以今天我们一起在这里来聆听上帝的话语。这尼西米呢，他找到在那个当时时代的需要，就是在他的族群里面，这群耶路撒冷的人民，他们的城墙破败，无家可归。他看见这个时代的需要，而且他用他自己信仰的生活，跟他们说信仰的生活，信仰的生活。所以不是只有在这里，是每一天里面，他用他的生命来回应他所认识的上帝。当我们看到尼西米他要起来建造耶路撒冷城墙的工作的时候，常常在思想，那个时代建造城墙对现在的我们到底有什么意义呢？其实我们看见这是一个恢复有形的城墙，恢复有形的圣殿，但在无形当中是恢复这一群以色列子民的身份认同。在以色列那个时代，他们透过圣殿，透过敬拜的生活，这是他们的生活重心。我不知道你的生活重心是什么，我相信有很多人的生活重心真的是在神的里面。可是当这个不见消失的时候，我们怎么办呢？尼西米他就领受了这样子的呼召，他就起来回应。我们要恢复敬拜的生活，我们要恢复那看不见但却最重要的我们的信仰生活。而且透过这个有形的圣殿的恢复，在对无形的生命说话。接下来我们就会知道，那他怎么用他自己的生活来回应呢？我们一起来读：常常默祷，祈求上帝的帮助。你们来读：常常默祷，祈求上帝的帮助。第一个是他来到上帝的面前，他知道生命的源头，他知道机会的源头，
他知道谁可以带领他去经历那生命的丰盛、敞开路。所以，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，这是他的祷告。耶和华天上的神，大而可畏的神啊，你向爱你、守你诫命的人守约施慈爱。他知道谁是可以依靠，他知道谁是不会改变。神说是就是是，不是就不是。他知道哪一位是信实可靠的主，所以他来到神的面前。而且在这个过程中，我刚刚说他透过祷告，祷告完之后你要做什么？祷告完之后，我好累，我来睡一下。祷告，我们去吃宵夜。祷告完你会做什么？我们祷告完会做很多的事情，但是他祷告完之后，他跟上帝说，他预备他自己，他跟上帝说，下一个。我们来读这段经文。我对王说：仆人若在王眼前蒙恩，王若喜欢，求王差遣我往犹大，到我列祖坟墓所在的那城去，我好重新建造。当他祷告完之后，这段很像在对王说，其实也很像在对神说。他领受之后，他就起来行动。他告诉这位王，仆人如果在你眼前是合你心意蒙恩的，如果你喜悦，你就差遣我到那个地方去。他透过他的行动来回应他所领受的，他透过他知道的，他来回应神。其实在这段经文呢，大家有写日记的习惯吗？没有，好诚实。你有写过日记的举手？那你有写过交换日记的举手？好，你持续在写交换日记的举手。没有啊，手放下。其实呢，我们在读这段经文，它文绉绉的，就是这样写很多字。可是这段经文呢，在这些圣经学家他们说，这其实是尼希米的日记，这是他每一天的生活，要把它写下来。透过这种写日记的方式，让人可以透过自己的生活，回去翻，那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现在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然后在这些事情当中，又看到神做了什么事情，他就更相信神是大而可畏，是可信靠，是让我们的生命能够被激励的。所以他祷告之后，他是预备自己学习跟上帝同工，预备自己在各样的机会当中，就在那一天，他还要为王倒酒的时候，因为心里太担心，脸色一个不对，王就想说，这每天看起来都很快乐的人，为什么突然这样？就问他说：“你怎么了？”他就回应神，他就回应这个王，就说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当他等到这个机会，当他这样跟王说的时候，我们就看见神其实在我们生活中是为我们预备机会的。他每天还是做一样的事情，可是当那一天王遇见他，看到他面露愁容的时候，所以啊，我们在我们当中很多人，其实我们旁边，如果你遇到臭脸的人，就是有些人他不是故意的，只是刚好有一些心事。我们的关心其实就是那个时机，可以来祝福他，可以透过彼此的建立关系，知道他生命中的需要，也可以透过这样的时机来跟这个人带领这个人来到神的面前。第二个是，他找到时代的意象，也知道他自己的使命之后，善用周遭的资源。跟你旁边说，要善用周遭的资源。要善用周遭的资源。我们的信仰不是高高在天上飞，它是一个实践的，它是一个每天可以活出来的。透过你跟我，透过我们一起活出来的。第一个是他运用他的职位跟信任，就是我刚刚说争取到
资源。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，亚达薛西王，一起读。亚达薛西王20年尼散月，在王面前摆酒，我拿起酒来奉给王。继续读。自从我奉派做犹大地的省长，就是从亚达薛西王20年直到32年，共12年之久。我们看到了他自己所担任的职位，他在酒政的服事上面也跟神同工。他在做犹大地省长的时候，也跟神同工。这是因为他知道，他跟神同工之后，他还有很多他自己的职位上面的需要，他就运用他职位跟信任来争取资源。我们在今天读这段经文的时候，在前面我们应该有读到说，王就派了什么给他，派了什么给他，派了什么给他。你会把你自己的东西分给别人，一定是有好的关系吗？你应该不会陌生人就说借我50块，然后你就给他吧，或是借我500块你就给他，或者是有一个什么东西想跟人家分享，我们一定是会分享给周边有关系，先从这些人开始，先从我们关心的人开始。当我们看到这段经文的时候，你会看见尼希米其实他知道。他平常在自己的位置上预备自己的时候，是透过有好的关系，有真实的认识。他认识这位王，他认识他们的在波斯这个处境，他认识在耶路撒冷发生了什么事情。透过耶路撒冷的人，他有这样的连结，他才知道说，哇，原来发生这些事情，他要怎么样去回应。所以，当我们自己在信仰生活中的时候，其实神是有放下许多的资源在我们生命当中的，透过你跟我，透过我们的朋友。其实有的时候我们说，不会传福音，我不知道怎么传福音，你就拉那个，他比较会分享的，跟他一起去关心，或者是说，我就像摩西一样拙口笨舌，你可以祷告，求神给你个亚伦，让你知道怎么样去跟人家分享。或是怎么样来学习自己来领受，而且在这个过程中呢，他领受了之后，他预备自己，他怎么预备自己？他收集周边的资讯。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。我又对王说：王若喜欢，求王赐我诏书，通知大河西的省长，准我经过，直到犹大。又赐诏书通知管理王园林的亚萨，使他给我木料，做属宴银楼之门的横梁和城墙，与我自己房屋使用的。王就允准我，因我神施恩的手帮助我。他知道预备自己，善用他周边的资源，而且他很认真努力的，在学习用合宜的方式面对不一样的处境。有时候我们遇到那个不公平的对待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怎么样？心里不高兴，心里不舒服。但是我最近呢，这几天那个新眼光读经就在讲到说，我们就读到那个提摩太前书，就讲到说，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轻，然后是什么？要在言语、行为、爱心、清洁上做神的榜样。然后这个分享的牧者他就这样讲，他就说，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轻，不仅是在年纪上的年轻，更是在什么态度、行为上的回应。有时候因为年轻，所以我们很容易可以被接纳所犯的错误。但是不可小看你年轻，是说在我们即使年轻的时候，别人用不适宜的方式对待我们的时候，我们仍然可以用成熟的态度、正确的行为去回应，而不是对方因为他的不礼貌，所以我就不礼貌回去；因为你对我不好，所以我就对你不好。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轻，做榜样是我们在这些事上，刚刚讲的这些事上，不是高人一等哦，而是我们能够成熟的用合神心意的方式来回应。尼希米就是这样，是王
赐给他诏书，他用正确合一的方式，他不是直接突破城门说你们都对我们这边不好，我要冲过去，没有，他是神掌准他经过，是用合一、用正确的方式去经历。而且在这过程中，我们看见，当我们要来服侍神的时候，你觉得容易吗？不容易，会不会有挑战？当你在要好好认真读书的时候，会不会有挑战？马上就点头。对啊，就是他就说，电脑开着，就马上转头就开始电脑这样。我认真读书赖响了，赶快赖回去这样子。当我们要做一件正确的事的时候，其实周遭还是会有很多的声音啊，很多的挑战啊。所以当他在这个过程中，第一个是他寻求上帝啊，他跟上帝祷告，求上帝听他的祷告。祷告是什么？祷告就是我们来到神的面前，向神说出我们心中的话、心中的需要，或是心中的缺乏，让神来对我们说话，好让我们活在我们生活中。所以尼希米他寻求上帝的帮助，他知道遇到任何的情况，第一件事情是寻求上帝的帮助，因为这边有讲到2章20节，也是今天的经文的最后一节，说什么？我们一起读：天上的神必使我们亨通，我们做他仆人的要起来建造。他知道他做的这些事情是，他是一个仆人的角色。既然是仆人，就有什么？就有主人。意思是这件事情他是按着神去做的，而不是他靠他自己去做的。他说我们做他仆人的，既然知道主人是神，那你就会知道说，这件事情如果是神要成全的，当我去成为这个仆人的时候，他会怎么样？他会亨通，他会在神的心意里面去达成。其实在我们当中也是哦，如果你做的这件事情它是合神心意的，你可能会遇到挑战，而且在这个过程中或许还会失败，但若是合神心意的，日子将到就要显明出来。意思是我们会看见这是合神心意的时候，它的果效就会出现。而且他在这个祷告之后，他也知道说神是一位纪念我们的神，神是会看见每一个人所做的事情，他看见你在暗处所做的，所以当你在暗处所做的是合神心意的时候，虽然没有人看见，但神都知道。尼希米他去到那里之后，他没有告诉任何人他在做什么，他观察这当中，观察我们当中谁是有需要的，他观察在我们当中谁是现在需要被祷告、需要被帮助，或者是需要被激励的。他知道在我们当中谁是边缘人，因为不要马上看别人好不好？因为他知道说，要在一个地方寻求神的心意，预备自己，其实是不容易的工作，因为我们要做那看得见的服事是容易的，看不见的服事，当我们离开这里之后，地上可能有垃圾啊，周报没有收好啊，电灯没关啊，监听没关啊，各样的。其实我们以为这些东西都是自己关闭嘛，声控关，然后就关了这样，不是，是有一群人在我们看不见的时候，默默的在服侍。如果那个是你，上帝已经纪念你了。所以在这里，我们看见尼希米到目前为止都是在讲个人的部分哦。当他去领受到异象，得到这使命的时候，他在想说他要怎么来回应。接下来就是有关群体的。群体是什么？第一个，他看见他们所遭遇的患难，他看见这群同胞正在受什么凌辱，正在面对失去家园。有时候我们说，好像看得见失去家园，我们现在都没有失去家园了。但其实有很多人，他们的心对于他们的家
是有情绪的，是无感的，甚至很不喜欢回家。你不用举手，有些人其实很不喜欢回家，他喜欢出去，然后待一整天，然后到很晚很晚，哦，好不容易真的要睡觉，哦，终于回家这样。你有没有认识这样的人？有，我也有认识这样的人，在我们当中曾经有这样的人。但是神他很奇妙，他就是会做那医治、恢复、和好的工作，而且他看见，不是只有看见，他还去认识说那里真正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其实这是代表神敬拜中心的失去，这是代表我们在信仰当中，我们信仰生活其实面对到了很大的挣扎跟患难。第二个，今天经文也有讲到，当我们要起来做神的工作的时候，有时候你会面对到敌人的恼怒、嗤笑跟藐视，这是什么啊？有时候我们会面对到我们不要去敬拜，面对到我们不要去合神的心意。哎，你很奇怪，六日大家都出去玩，干嘛不跟着一起去？你很奇怪，干嘛花那么多的时间在读圣经？有时候，当我们要回应神，要去做对的事情的时候，我们有时候是还会遭受到攻击的，还会被人家来嗤笑的，因为不明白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，或者是因为你要做这件事情，但是这件事情会怎么样？去影响别人的利益，会去影响别人啊！你就多加班一天，你就可以帮公司再赚一点钱嘛？你干嘛要那个？就是有很多的时候，我们会遇到，在我们生活中，使我们没有办法敬拜上帝的时候，那你会怎么回应？或是在这里面呢，他有讲到你们要做什么呢？要背叛王吗？这其实是很大的指控哎。当他离开他在原本的国家，去到另外一个地方的时候，却被说你是不是在那边营造你自己的势力，然后你就在那里可以造反，最后你就不用回去了，因为你就在这里建造你自己的王国。面对到挑战跟患难的时候，我们如何回应？当我们要回应神恩典的时候，我们怎么样持续的可以坚守在神的心意里面？前不久我就听到一个青年分享，他说，其实礼拜六晚上这个时间呢，如果他去打工的话，如果他去做什么样的工作的话，他其实可以比他平常工作还要赚更多的钱。也因为这样，所以他其实有时候会很挣扎，但是他最后都觉得他要来到神的面前，因为他知道源头。他知道生命的源头、赏赐的源头、丰盛的源头是在于神。而我们最近在这个礼拜，我们在一次的分享里面，有一个弟兄也这样跟我们说，他说在南部他的邻居有一个弟兄，他们是卖水果的。你们知道最近是什么样的那个农历的中秋节对，然后我们也还在农历的那个对7月当中。他说卖水果呢，什么时候可以卖很贵？就是需要怎么样拜拜的时候，各样啊，初一15，有时候那水果我们可能当中不知道，但是他说在他们生活中，中元节的时候水果是最贵的。可是那天如果遇到礼拜天呢，他就跟神说，我还是要来敬拜你，所以他那天他的水果行也是不会打开。但很奇妙的，神每次都祝福他，就在那之前或之后，他的水果早就被订光了，你也根本买不到。因为神透过他自己的方式，当我们选择要分别为圣的时候，当我们选择神，然后去面对我们生活的时候，神也祝福我们。这是很真实，就发生在我们生活中。所以其实，在我们当中也是。你也可以去想一下，在你生活中的挑战是什么？你也可以去想一下，我们要怎么样来回应？当你
西米他自己领受，他祷告，而且他接下来他面对这些挑战跟患难的时候，他最后在这一些调查，在这些讨论，在这些观察中，他知道这里的状况，他知道这里的需要，然后他就说：“来吧，我们要重建城墙。”你看到需要的时候，或是看到缺乏，或是在教会中看到问题的时候，你会怎么处理？有人要分享吗？你会怎么处理？默默不讲话，私底下偷偷抱怨，还是什么？还是会用正向的方式说：“我们来试着去处理一下这个问题，好不好？我们来试着去改变一下现在这个状态，好不好？大家都很辛苦很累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想一些好的方法来帮助大家？”你心里就是这样的人。当他知道这些状况之后，他不是陷在这些困境里面，我就觉得每次青年都这样，每次我们聚会都这样，我们每次什么，他是起来说，而且是有经过观察的，他知道大家的情况，他就激励百姓说：“我们要一起起来，要改变现况，我们要一起起来。曾经是怎么样的丰盛，现在是怎么样的荒凉。”所以我要跟他说，如果你觉得在哪里有那个不合神心意的，在哪里有那个让你觉得这不好，我们不要成为那个论断跟说的人，而是要成为那个行动跟做的人，要成为那个去影响起来彼此激励，按着神的心意去改变的人。而且他不是就是去做而已，接着他怎么样？我们从这经文可以看到，他先问那个地方发生什么事情，接着他不是自己就去做，他寻求神的智慧，在神的话语当中他领受，然后用合一的方式去对话，而且他相信一件事情是神要施恩帮助，在我们的工作，在我们的课业，在我们的家庭当中。然后他还见证，他说：“这不是我做的，这是神他怎么样帮助我去做的。”我们很常会听到别人的见证，但我求神让我们是去经历到我们自己生命中的见证，是我们自己去经历神如何带领我们去重建我们信仰的城墙，重建神在我们当中所要做的工作。最后还有讲到，在耶路撒冷，这群人嗤笑他们的，他跟他们说，在神的国里面，我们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，我们会有这样的经历，我们会被神这样的纪念。但是，当我们不愿意回应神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就没有在那个经历里面。在这段话里面呢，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？我回答他们说：“天上的神必使我们亨通，我们做他仆人的要起来建造，你们却在耶路撒冷无份、无权、无纪念。”神要建造我们心里面，你可能知道，你可能不知道那个缺乏。他要建造你成为他原来所创造的那个样子。可能有时候你会说：“我就是这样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改变。这个环境就是这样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改变。”但是透过今天的经文是要告诉我们说，神让我们到他面前来祷告，来寻求他。我们可能以为不会改变，其实当我们愿意去回应神、领受然后回应的时候，神要透过我们的行动去改变。尼希米他说到，在这里去告诉这些人说：“你们却在耶路撒冷无份、无权、无纪念。”意思是什么？你们却在神的里面无份，
无权无纪念。然而，这些愿意回应神的人，他们是在神的里面是亨通的，在神的里面是经历到的，他在神的里面是看得见。你今天下午玩一个游戏说，怎么样去把一个那叫什么积木去拼在它合宜的位置？有些人可能有玩过，每一个形状都不一样，然后要把它拼好成一个长方形，每一个积木的样子都不一样。这其实就很像我们平常的生活，特别是当我们要一起起来服侍，当我们要一起起来同工，或者是当我们要一起起来去做一些事情的时候，每一个人都不一样，好像怎么拼都没有办法完成那个应该要有的位置，好像永远这边就是缺一角，那个就是不满意，甚至有时候觉得，我干脆不要在里面好，反正怎么样都拼不好。可是，在今天讲到同心建造的时候，尼希米他透过他个人，他领受神之后，他寻求神，让他自己成为一个合适的人，然后进入到这里面。后来我们在玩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发现，如果你只要有一格，就是1×1的那一格，够多格的话，只要在拼凑起来的过程中，那些缺洞就可以被它怎么样补上，那个长方形就完整。可以让我们完整的是神的恩典，它就很像是神在我们生活中所做到的事，原来是我们不能做到的，但是因为神透过它，我们能够做到。因为神让我们不是只有看到、听到，不是只有站在旁边观赏，而是能够去参与，一起去连结，最后成型出来，最后成为一个结果出来，让我们有份在上帝的恩典当中，不是只有听到、看到，而且是自己去经历。接下来你要怎么回应呢？特别是在接下来我们10月、11月、12月都有不同的活动。最近在上那个属灵家长，我们当中有上过的举手。属灵家长手放下，好，我邀请大家可以一起来上。当我们要开始跟我们的朋友，或是我们自己是那个刚来的，其实我们都有机会来遇见这个传福音的机会。我自己可能是被传的，或是我是传给别人的。那在这些过程呢，其实我们会看见，传福音其实是有一个，就像今天尼希米他其实是有一个方法，神透过他的生命来告诉我们、教导我们，怎么样去成为合神心意的人。同样的，我们也知道透过一些方式，我们知道怎么样去传神的福音。透过设定对象，有一个人，然后你为他祷告，建立关系，你可以邀他来参加在我们当中的学青烤肉啊，或是要设心要去出游啊，或者是我们接下来要有的圣诞节期啊，我们可以邀请他们来经历这一位神，是在他们生命中做改变的神，是在他们生命中带领的神。我邀请我们现在能够一起来经历，我们一起起立。让我们能够在神的面前，我们一起来学习，起来同心建造。最刚开始就是我们的心要先被神来建造，我们的生命要先被神来建造。透过祷告，我们能够被神来建造；透过彼此的关心，我们能够被神来建造。但是透过我们愿意回应神的恩典，我们可以来建造彼此。这个聚会是属于大家的。当我们来到神的面前，接下来唱这首歌的时候，我
我们来思想，在我的心，在我的生命，在我的环境当中，还有哪一些缺乏？甚至你就活在那个缺乏当中，你觉得你没有办法。当我们唱这首歌的时候，让这首歌成为我们的祷告，求神来帮助我们每一个人，在他的里面再次来被建造。主是你轻轻呼唤着我的姓名，黑暗中你爱牵引着我。哦，我神，我的心单单渴慕敬拜你，天使围绕，带领我看见你，十架上担当我罪和羞愧，忍受鞭伤交换我生命，恩典之流恢复我的洁净，与我同在使我坚定。只是你轻轻呼唤着我的姓名，黑暗中你爱牵引着我。哦，我神，我的心单单渴慕敬拜你，天使围绕，带领我看见你，十架上担当我罪和羞愧，忍受鞭伤交换我生命，恩典之流恢复我的洁净，与我同在使我坚定。主的爱穿越高山，直到地极，赐下恩惠，阳光在这地，恩典之流敬畏中我站立，慈爱怜悯淹没我的心，今生充满主恩典，因你宝血心事完全。我渴望见你容颜，述说你奇妙荣美，此生充满主恩典，因你宝血心事完全。我渴望见你容颜，述说你奇妙荣美，此生充满主恩典，因你宝血心事完全。我渴望见你容颜，述说你奇妙荣美，十架上担当我罪和羞愧，忍受鞭伤交换我生命，恩典之流恢复我的洁净，与我同在使我坚定。如果我们觉得我们的生命已经在恩典当中，
已经经历那美好的事。我要邀请我们每一个人，能够成为那祝福的管道。我相信在我们生活当中，一定还有那些他的生命正在患难、正在痛苦，那个人也可能是我们自己。同心建造，很多时候我们以为是在说一件事情、一个事工，但在神的里面，同心建造是建造我们彼此的生命，恢复神他创造我们那柔美的形象。如果那个人就是我们自己，你真的要求神来恢复你的心，恢复你的生命，恢复他所创造你那美好的样式。不是靠这个世界去认定你，不是靠这个环境，甚至我们身边的人去认定你，而是从神来的眼光来认识你，认识我们的价值。这才是真正的建造。主耶稣十字架上的恩典，使我们有福分经历主耶稣你那完全的医治，翻转我们的生命，使我们在你的话语，在你的圣灵当中被建造，被恢复，成为众人荣耀主的见证。我们向你感谢，向你赞美，带领我们在你的话语中，能够使我们疲惫的身心灵再次恢复起来。不是靠着我们自己，而是靠着主你的恩典。因此，我们献上感恩，我们献上赞美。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你找5个人，你跟他说，上帝要建造你。